Hello， 大家好 ，Ray Wan です。好，这一次新加开的 Bustle Mode 就是我们的五周年国际大跟北之多的超级战馆卡啦。那么这一次就打算来解一解啦，它的任务要求是6000分啦。这边的话，首先我们就选择这个北极豆这一边啦，它有两个类别任务啦，一个是 Fusion， 一个是那个天界出来式嘛。不过天界出来式我没有那个悟饭啦，就没有大队长，所以就选择先打 Fusion 这一 part 啦。870分嘛，然后930分，这边的话大概这样选一下啦齁，弄一下有一个6000一十分这个样子。看一下哈，有没有东西可以 skip 掉，不要选的。我大致上这样看下来，全部都要选啦，比较重点的都是要选。就是这个样子啦。然后队伍的话，我是选择了，因为是体属跟隶属嘛，所以就是这么个样子啦。希望有可以打得比较顺利一些些，因为难度好像还蛮难的。不过原本以他们超级战来说，是普通情况是没有到特别难啦，所以这一边的话也不确定会到什么难度哟。这个真的是有一点帅啊的这个界面，哇，这个一开始的顺位也太烂了吧，顺位真的是有一点烂哦。这边的话就赤点珠增加那一个，不是赤点珠啊，赤这个加气，赤加气稍微帮补一下。因为虽然说是不缺气啦，不过我们的超市双人他的连接在这个 Fusion 队其实没有到特别理想啦，所以可以顺一下当然是最好。这么多啊，这样哈，OK， 哇，这个吃这么多猪好像也没什么太大的意义。五颗珠 ，OK， 然后这个七颗珠，整体的攻防会再上升，然后五颗珠它就有高确率的回避了，还不错。然后刺三颗珠就可以辅助 Fusion 加 30% 攻防 ，OK 的。这个是我们上一轮年末的副卡嘛，青年的雾天跟大特，青年特，完全扛不住，打到最后不是要挂，连普攻都扛不住，呀被感到恐惧。高确率 ，nice， 对啦。这一边的话我考虑一下啦齁，想一下，ちょっと待ってね。应该不太需要移，好友的移过去好了啦，好友的。好友的比较扛的嘛 ，OK 的，这个样子，然后这一个样子，次主不够，不过算了。然后我们的这个超三雾天克斯来说，它是可以霸回合内比较强势了，霸回合过后它就有点弱势了。原本我是想要带树鼠的角色，比如说像我们那个树鼠的国际大嘛，年末那张极限在的，它是很强啦，可是其他的树鼠就不太行，被打会被打到爆，所以就算了，换成这个样子。因为体鼠至少有这个超市双人啦，由他们来带的话会比较强势一些，比较 OK 一点。对，这它的血量真的是有够长的，好能磨，太磨了啦！有下，这个样子，然后这一边的话，这边 ，OK， 有五颗珠，应该是可以吧？嗨，总确定。21000，有点痛，而且这个才是第一关，等下还要经历到蓝神阶段呀，要被痛死了。你不要把他给打掉好不好，歹楼。你后尾的时候才努力，现在不需要你努力。我现在想要让我的果鸡大，我的五周年果鸡大来开必杀，你看看你这样子就浪费掉了，只叠了一次功。
鸭肉呢？哦，又是这种，哇，又是这种，快，嘿，懂，算了，不管他，好像不管怎么样都会刺到太刺去蛮多的，不过算了，这样子，再来的话，OK， 这边的话柱子有 bug， 这样子比较好一些些。然后这一 part 的话是隶属嘛，应该 OK 吧？砰！其实我是还蛮想要把超山雾田克斯打去三号位的，可是目前的状态来说不允许，只能这么个走法啦。哦的呀！铁头功，飞天腿，我觉得这个超市爽人很有趣啊，他们的那个必杀技，悟空的铁头功，然后北极他就一脚飞过来，就让我想到那个少林足球是不是？铁头功，还有那个是他的那个周星驰演的那个是什么腿？我的大力金刚腿，可是我每次叫把它叫成飞天腿，我不是乱。よっしゃー、ゴジータブルー、きたきた、最強になれ。这边的话其实这么个摆法好像比较 OK， 不过算了，ゴジータ还是希望可以威猛无敌啦，直接全火力轰上去。哇，开不到必杀技，好羞哦，也好小哦，那么就 Onegai Shimasu Gogeta， 直接毁天灭地就好了。さあ行け，好啦好啦，喷气，哦吼，碎了，再来557万，好啦好啦，这边应该是可以把被动直接叠到满了，如果没有意外的话。再来普多一发，就是这个样子，気持ち，然后被击倒 ，blue 的，紫薯吗？紫薯的话就不跟你客气啦，你，这一个哈，这样子。这个样子，然后最后的三颗珠刚刚好，然后把它移开。さてさて，169万，不过这边没有到最强状态了。这个雾田大特、雾田小特、雾田青年特，老实说这场我真的是不知道叫他们什么，不要！我还以为他的必杀要开在这边来，不要，やめて、やめてくれ。害怕，真的是害怕，金价害怕呢。27000好痛。好友的彩星多吉达。这是好友的还是我自己的？我不知道，应该是我自己的啦，攻击力这么弱。阿甘，高确率你的反击呢？买吗？敢用给我？冇啦，冇敢啦。来喽！啦啦啦啦啦！我痛！痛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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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痛！碎了！对，这一个样子，再 kill 你！哪里？然后这边，吃够七颗珠，辅助增加，碎。我说这一轮的话就没什么好担心了，绝对是可以轰到对面烂的，因为克属，然后再加上前属性效果拔群的果鸡大，所以两张是克属，一张是前属性效果拔群，然后满气没有，满气的话就有必定会星，斯巴拉西，有了，等一下加武器嘛。应该是够，应该是够。OK， 又是必杀，不过彩星大佬闷呆那是，轻轻松松。
欢乐哦，还要被打掉7000多，哦，1480万。哎，欸，在这边的话，我们的狗吉大可以好好的欣赏它的活力啊，还蛮爽的。哦呀，哇，直接毁天灭地，有没有？必定会赢，超级爽。哎，欸，那么这边是最后的嘛？应该是可以安心的打吧。哎呀，奇迹开不到超必杀呢。OK， 有超必杀，然后最后这一边七颗珠，好，哎，被动全满，应该是可以活得过去了。哇，84000，好痛，金加痛。OK， 二连必杀，哎，这样子的话防御力还算是可以接受了。哇下总确定回避竟然触发了，好神啊。好，哎，轮到我们的国际的 Big Bamboo， 卡没哈没哈，哦对呀，总确定，哎，搞确定，搞确定，触发了，搞确定。啊，文君就知卡没哈没哈，应该没什么太大的问题吧这边。哎，不过有一点小可惜的就是好像没办法把敌人的血量啦齁压到50%以下，哎，只会把自己的血量压到50%以下的感觉。不应该是问题不大吧。Fusion， 嘿嘿，五，哦，二连击 ，OK。那这一张老实说，算是站在三号位作为转组辅助还不错用的存在了。骂你，痛。OK， 好像有一点点的难哦。啊，果然是开不到嘛！看一下哈，29万、41万，这样子会比较好。然后这边的话有一个，可以吧？气趴减伤，希望啦，歹楼，歹楼，请你做点好事。OK。对，都气趴减 ，OK， 普攻扛得住就没问题了。必杀的话也有一个高确率反击必杀，那么就 get call alright。是啊，文君就是卡没哈没哈。如果这边被打到50%以下的血，然后下一轮的体双人也是可以合体了，那么就问题不大吧？哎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さて続く文人術カメハメハ，等一下就轮到我们隶属的国际大流星冲击是吧，哦啦，毕竟彗星就是爽，哎，总确率杀923万，好的呀 ，OK， 好，哎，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另一个天界出来是，我本身是没有那个队长啦，所以到时候就打算就普通的过掉就算了。这边的话，确确实实是需要比较好一点的队伍才会过得比较顺遂啦，如果队伍没那么好的话，然后过起来就会很痛苦这样子罢了。哎，不过整体来说难度还在可允许的范围内啦。OK， 这一个的话就是我们的北极豆的 Buster Model 啦。北极豆的 Buster Model。OK， 就是这个样子。哎 ，Fusion 力属体属，然后那个 Cost 450以下。再来的话，敌人必杀封印，敌人气绝，然后这些啦，都是一些平时我们才用，在选择的啦。就是这么个样子啦。
好，那么接着的话就去打另外一关吧。OK， 接下来的话就是果基大的关卡嘛，那么这边用的就是波特拉队啦。波特拉的这个 selection 这边只有700分，所以我们在其他选项上就必须要够多一点才可以达成6000分这么个样子啦。大家可以稍微看一下啦齁。这边的话我是选择技术跟知识啦。然后 cost 的话就是500以下，然后剩下的基本上全部勾到往这一边。除了这两个，因为要打输出嘛，然后这个的话就还是得勾上来，敌人减伤 15%， 等下会打得比较久一些啦，如果是按照这样子的情况来说，然后这边可以点的全部点上来啦，可以点的全部点上来，然后我不想要被减气嘛，所以就这么个样子啦。 OK， 那么整个就刚刚好6000分啦，想来应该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了。这个样子的队伍，两张知属波特拉队长，然后剩下就是，全部技术打完了。其实这边的话没有这张的朋友了哈，我觉得他有没有应该是没什么太特别了。要不然的话，这张把它摆在一号位了也是 OK 的，因为站在一号位会有，全属性更多。我觉得好像真的是不错哟，反正带他会更好吧。OK 啦，这么个带法啦，那一张还要叠攻叠防，有一点花时间。OK， 就是这个样子。队伍内1、2、3张神赐眼，再加上他自己，多少多少少还是可以吃得到一点。那么就 Let's go， 呀、yeah ，这个 Master Model 这个 logo 真的是相当不错。同样啦，我还是会去刺那些气力啦，把气力给拉上来，等下这边我们就打得会比较简单一点。有的有刺到就有了，没有刺到也没关系，反正都不太影响整个的进程。像这边也是没刺到多少，然后我们的初登场也太惨了吧，然后美吉多是在另一个顺位。OK， 那么就这边这个样子了，等下就顺着移下去看一下哦。这边他站在一号会有全属性感到12万，够用了，够用了。对，这个样子，一加一个 Z， 哇，全属性感到还要被打2万多，好痛！要被这个关卡，可以感受到那个官方的恶意啊。OK， 好。不过至少在普攻上面其实是不致命的啦，还是扛得住。海狮之审判，然后再来就是轮到我们的 Vegito， 反应那的卡没哈没哈，这边就是可以尽情的叠下去了。再来反应那的给你了。再来 final， 这样的话叠三次的攻防还不错，然后被动又会拉神上来嘛。这边的话，应该是这样子的流法啊。ちょっとね，原本想要那样流的，不过好像不太行，那么就算了。可以，然后这个样子。我这个组织的卡住卡到烂，对，我们的 Vegito， 叛起，再来，哇，329万，三连击 Vegito， 好，我觉得现在我的 Vegito 的潜能点然后。15连25会是一个还蛮不错的选择耶，我这样看下来目前自己的感受还不错啦。就不知道后续的使用会不会 OK 啦，那就期望一下啦。OK， 必杀改这边要秀一定是通到烂，15万太过分了，不过还好啦，队伍内有两粒仙豆，其实就还可以接受啊嘛，就这个样子呗。这个样子 OK，
哇，全属性大斗完全扛不住，完全扛不住啊！哎，然后感觉带错角色了，这个界王神好像带他们出来不是太理想。哎，十指审判，哎，啪！可以，所以，然后哎，其实这一个界王神带出来有一个好处啦，他受到攻击回合结束时血量会回复 15%。杀的，塞 Q 你哪里？那这边的话，接着就一路顺下去就好了，没有什么好说的吧？就一直打，一直打，一直打，打到结尾。哦吼，622万。那么这边的话，肯定是可以顺顺利利的跌到嘛。不过因为队长技没有到200%的关系了，可能没办法是最大发挥到完他的所有能力。不过也是足够的了啦。哦呀，杀，三连必杀，这是中确立的吧 ？OK， 直接灭掉，还差一下被动才会全满。嗯，不过 Kiko alright， 我是觉得 OK 啦。嗯，然后这一边，这一边最后的这个样子 ，OK。哎，全属性干斗完全就没什么好担心。哎，不过下一轮我会很担心，因为下一轮完全扛不住伤害的感觉。呀呗，是啊，559万。哦，对了，剑王神在一号位的话，他还有那个发动必杀的时候，帮后面的角色增加攻防啦，这个还不错。哦呀。不过这边如果被开到必杀的话，可能会升天也说不定。哎哎哎哎，やめてやめて。OK， 不过这边就我可爱，这个样子真的是可以的吗？你们太过分了吧！呀，是说说，呢，25万嘛，哈。这个样子，这个样子，呢，やめてくれよ，443万，妈，被动叠一叠吧，被动叠一叠吧，没有彗星 ，OK， 再来，哎，飞到了卡梅哈梅哈，557万，哎，火力不断的上升，再来，哦，624万，哇，百万这样跳。是不到百万啊，只不过就是从456这样上去啊，看着好爽。啥？1284万，还没叠满哦。Final Impact， 哦吼！哇，彗星出来 ，Kimoji。然后这边的话，至少三发必杀啊，没机会挺过去啊，两发就被灭掉了。哦吼。OK， 这边哦，叔叔啊，叔叔就。轻松多了，速速就轻松多了。来看一下现在的状态就是这个样子。哎呀，怎么好友的比我高的 ？Level 5的防御，哦，我这边不是 Level 5的防御，差了那一丁点，然后就让他吧。嗯，这个样子，没有超必杀，不过无妨。没有逃避杀，哎，一样无妨。嗨，嚯嚯嚯，全属性干都还是不行，不过为后面的增加攻防。好啦，好啦，再来。哦吼，哎，不过必杀开在这一边算是 OK， 哎，算是 OK， 全属性干都顶得住，顶得住，漂亮。然后后面的支双人都没有。都没有任何的连接，整体能力落到爆，呀呀呀！残念的，那不过就无所谓，反正只要坚持过去之后，哎，那就容易打了。嗯，啊，不过这一条影片应该会特别特别的长，就是了。
超级多了，来看一下哦，44万、33万跟15万，其实这边是怎么个排法都没有关系啦。那么这边就我看想要让这个想要让它去叠，想要让它去叠。OK, 行きます。嗨，没有必杀来，那么就轻松644万。Oh yeah, 被动应该还没叠满不是吗？710万。Oh yeah, 再来，普攻啊，没了。OK,这边的防御力大概是落在五六十万左右吧，轻轻松松的 get 到，没问题。然后轮到我们的 Vegito 1400万，気持ちいい。で次は951万，同样打底三发必杀，好爽哦！再来。1000万，1400、900、1000，3000万的输出啦。再来，4000万的输出啦，还有机会是多一发哦。啊，没有啦，可惜那个总确力没有触发到，要不然就是潜能点没有触发到，其中一个啦，也不知道哪里一个没触发到，不过就不管啦，无所谓。再来，啊，普攻，不会吧，就留那么一地。就留那么一地，你也甘愿啊？哦呀，那就不好抖了。不过老实说，这样子的顺位反而会比较好用一些些呢。那么就继续给他们两个，这两位就继续 combination 下去吧。反正我们的打手就是另外一赛的 Vegito。OK, 好。224万，还不错了，还不错了。这个是免费卡，大家也就是可以考虑看看了，把他们带住。OK 的，那么下一个呢？下一个，对，都有35万、40万、20万，这个样子，最后。哦吼，有一个 Dokkanmut, 嘛，这个 Dokkanmut 其实谁来发都 OK 啦，我还是依然让我们的五周年北极道站在二号位，顺畅的打，因为在这边二号位的话，它可以满连接嘛，传说之力也可以连得上。Spark Game, 人六个一个走，看能不能一回合直接灭掉我们的这个狗鸡蛋。因为减伤多了，那个15%其实打起来还蛮头痛的。啥 ？Final 卡没好没好？哦的呀！才614，好少。Modo Final 卡没好没好？少了辅助之后的能力掉的也太多了吧？来喽！三连发，好爽！这种连发的感觉真的是一级棒。次哇，我们的五周年，1366万，连接全满就是不一样哦吼！杀喷气，再来，杀920万 ，slash，OK 彗星，再来995万。如果下一轮打不死的话，我们来到这一轮又可以开主动机了哦，第四发了，看有没有机会进入第五发。第五发的话是最大期望值了，在没有主动机的情况下啊，没有，不过就算了，影响不大，影响不大。好的，最后的密测。OK, 竟然没办法全防卫。这边好，这个位置的话还蛮随意的。好，就这样子。さて、もう終わりだ。嗨，喷他。さ。
哦，豆芽豆芽，17万，哎，完全可以耶，这个。我们的界王神在这一个关卡其实还蛮好用的，身为免费卡，这样的话如果可以哦，神赐岩的队伍带的队员带多一点，它会更好用。不过它的扛伤力度还蛮强的，嗯，不错。然后当然了，一半也是因为这一排全部都是辅助角色，所以用起来还蛮神心舒畅。OK， 好，哎，血量15%恢复。啥的？听讲就是站在二号位开主动技，去一号位，二号位的主动技的效果也会保留了，所以这边就来用看看吧。BGM 当然是要听啦，刚才狗吉他那边没听到，这边就来吧。その目に焼き付けておくんだな。これがベリットの真の力だ。ファイナルカメハメハ。ファイナルカメハメハ。 OK です。1000万。哦吼，気持ちいい。哎呀，这边的话少掉一个传说之力，不过算了。全開だ。おりゃ。1253万，少了一个15%啦。哎，我就問題なし。判棄。第三发，看一下，让我算一下，这样全部会打几次了。第三发，第四发，算对吗？我有没有漏算？第五发，应该还不死吧？啊，干，死掉了，没办法，算不完，敌人撑不住。OK， 好，就是这个样子啦。然后他还有另一个任务，就是 GT Boss 吧。GT Boss 的话，就随便带一路一堆出来，然后把它给碾过去就算了，就没什么好说的。反正只是要捡任务，拿那一个一颗龙石罢了嘛。OK， 那这样子的话，两边的6000分任务啦，就是这样子就可以通解啦，全部解到完。那么这边就再次回看一下啦，给还没打的朋友或者还打不到的朋友就参考一下啦。波特拉队技术配知识，然后 cost 500以下，然后剩下的话就是基本上尽量的把所有东西就点上来这样子啦。可以看一下咯。就是这样子。最后的话 supporter item supporter member 的全部没有带，那么这样子就凑够6000分啦。好了，那么这样子的话就全任务解答完，就差另外两个类别任务嘛。然后那两个类别任务的话就轻轻松松的打过去就好了，完全没有什么好说的。不会太难，不会太难。OK， 那么这一次的影片就到此结束啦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じゃあまたね，拜拜。